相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牛奶美味，营养对味，在暴雪时分由蒙牛草莓牛奶独家冠名播出。三星 S24 系列邀您收看高光时刻。公寓的室友。哦，你刚才说买什么来着 Galaxy AI 爱了，三星 AI 手机 S24 系列新品，邀您收看在暴雪时分。中华阿萨姆新年顺到家，统一阿萨姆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自护卓越可见，万千中国妈妈信赖的爱他美卓奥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新年喝强爽，天天抽金条，热有强爽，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哥，我先睡了，下午见。睡吧。醒这么早啊？平时上课习惯了。怎么，心事重重的？做完进展不顺利啊？她是孟小冬的妹妹。她是那个大少爷的妹妹。你惨了，你可真是惨了。哎，你们不是说要出去吗？对啊，等你呢。等我？我一个人在家真的可以。你一个人在家干什么呀？吃饭肯定也不好好吃，跟我们出去溜达溜达呗。准备几点去练球？下午3、4点吧。要换衣服吗？不用，我这身就能穿出去。那走吧，时间不早了。那我换衣服去。嘿。等我一下，我去拿个手机跟包。可以啊，顿挫，单刀直入，一点都不拖泥带水。那个，要去的地方远吗？我在想要不要穿运动鞋。不用怎么走路，打了车。哦，好。哎，这扇贝还挺好吃的啊。确实。
马上马上。可以吧？这个是当地的特色，三文鱼汤。哦，好。你们那个还在做呢。好喝吗？好喝。啊。Thank you. Thank you. 带你去个好地方。行啊，走吧。我们 OK 了，就先走了。你们俩好好吃啊，这么一大桌，可千万别浪费啊。姐，那我出去玩一会儿啊。好。走了哈。我再来个扇贝吗？够了够了，再吃就吃撑了。灯泡弄走了，哥哥给你指一条明路，这里是约会圣地。你是还有事儿吗？着急走是吗？我很快，我很快。好。你是有什么要紧的事？这么严肃？地铁停运要打车回去，打不到走回去吗？还是房东突然反悔，不想租房子给我了？你想吃冰激凌吗？冰激凌？对，这附近有一家 DIY 的冰激凌店，很近。好呀。我问一下吴论。啊，怎么关店了？我给忘了，10月份就关了，对不起啊。你们在哪儿呢？我一会儿带他弟过来。我一会儿发现地方。倒闭了。啊？那怎么办？我还知道一个地方，走吧。就那儿了。又吃啊？吃怕了？有点儿。走吧。We are closed. Sorry. 回头。这周来了，平哥，想吃什么呀？来，随便看看，厨师不在，我亲自给你下厨啊。帮我做个冰激凌吧，要。没问题，随便找位子坐，我过一会儿过来。
你去买点干玫瑰花瓣、莓果干什么的。啊？买什么？怎么回事你？都带人家姑娘来约会了，也不做点功课？我们不是约会，我们是室友。室友？对，同住一个公寓的室友。哦，你刚才说买什么来着？没听清楚。打冰淇淋上用的，干玫瑰花瓣、莓果干，就那条街就有。现在同居都讲得这么含蓄了？别胡说。第一次。什么？我说他第一次带女孩来，认识她2年多了。我们是碰巧路过这儿。哦，碰巧路过啊。他之前在你们店也打过工啊？我们排球房认识的，聊着聊着就成朋友了。他经常有空，然后就过来帮忙。哦，果然是朋友遍天下。这小伙子实在，长得又帅，谁不喜欢啊？是不是？多的自己留着。我不占你便宜啊，都给你撒上。会不会太多了？吃不完浪费了。行，听你的。谁让你是林一阳室友呢？球房里认识的，一个退役的棒球选手，但台球打得也不错。来了来了，好漂亮，谢谢。客气什么？反正这小子会付钱。我去看会儿球赛，你们需要什么直接来找我。哦，好。马上就毕业了，你不忙吗？最近还可以。那毕业以后，你是打算留在这儿，还是回国呀？还没有想好。你考虑过打职业比赛吗？我吗？对啊。没想过。我觉得你可以考虑试一试，真的。很多人从来不打世界比赛，只打区域赛。知道为什么吗？有一部分是因为对世界排名没兴趣，有一部分是因为不适合大型赛场，心理素质太差。我就是后者。什么？怎么可能？怎么不可能？甜酒喝过吗？好喝吗？就是酒，不过是印在甜品单上的，还不错。试试。等着。平哥，上回你开的年份酒还有没有了？那酒还有1点。来一杯。人家也不一定喜欢呀。我还是给你挑个女孩子喜欢的吧啊！不行，就要那瓶。图什么？到底做不做生意啊？觉得没必要嘛啊！人家也不一定喜欢，也不能告诉人家多贵，是不是？给我面子，搞
可不告诉人家这么贵，显不出你诚意啊。少说2句吧，听着头疼。行，不说。赶紧倒。倒完得了，剩下这点你也卖不出去。平常客人来没这么多啊。谢了。为什么非要选这片？奇了怪了。这酒是甜的吗？尝尝看，味道不错的年份甜酒，不多见。你喝过吗？上个月开酒的时候喝了一杯。酒这种东西，每一瓶都独一无二，尤其是有年份的，能喝到，都是独一份的运气。你手里的，是最后一杯。那我得好好尝尝。好冲啊，有点烧喉咙。是有一点甜甜的。挺好喝的。好了，兵哥。这瓶酒好啊，开一瓶少一瓶。自己吃不肯批的，给人家喝成年份的甜酒，你要再说对有这意思，我跟你姓。我发现好处了，吃完海鲜喝这个酒特别暖胃。我送他回去啊。哎，不用，你们去逛吧，我自己回去就行。车已经打好了。哎呦，大车好贵呀！哥，你咋了？啊？哦，我眼睛进点沙子。哦，走吧。走了。拜拜。谢谢。大哥，我们去哪儿玩？玩什么呀？压马路去，省钱。走。全新荣耀 Magic 6系列单反级荣耀鹰眼相机，第2代青海湖电池，荣耀红艳通信，邀您精彩继续。过吉祥年，喝红罐王老吉，王老吉邀您精彩继续。都知道这张台子是我的，有事随时找我。嗯，好。Hey, Milos. Get some coffee here. Okay, thanks. There you go. Thank you. 早说你要喝呀，应该我请你了。是我想喝，顺便给你带了一杯。昨天晚上通宵论文，有点困了。从今天睡醒，一直在吃吃喝喝。
我要来不及了。哦，好，走了，拜拜。Oh, hi, Lin. Hey, what's up? What do we have here? 下周我就不过来了，还是那句话，有事随时找我。路上注意安全。Oh. Don't you guys have other things to do? Come on, man. Mind your own business, all right? Bye. Hey, for you, my friend, her table is on the house. You keep the money and take her into a nice restaurant. That's exactly what I'm doing. Take care of her for me, all right? Sure thing. And me. I will stand here all day long just to keep other guys away from your girlfriend. She's not my girlfriend. Huh? So finally, just let me be your man. Not yet. Oh. Bye. Bye. 开始训练，不能再分心了。喂，教练。最近训练的怎么样啊？挺顺利的，我正要开始训练呢，准备一会儿集中练习一下跳球。你呢？我最放心了。我看新闻，你们那儿又暴雪了？哦，对，是下过雪，不过已经停了。教练，您听过吴畏吗？我们这届公开赛的选手。吴畏参赛名单上见过，但是没参加过9球比赛，不了解。你稍等一下啊，梁教练。哎，听说过吴畏吗？吴畏啊，东新城的呀，资质不错，不过这2年没怎么参加比赛，还没在世界排名上。那林逸阳呢？林逸阳这孩子我知道，打斯诺克的。他拿冠军那场比赛啊，教练还是我老婆呢。他打过职业？是啊，打过，不过好几年以前的事情了。他是什么比赛出来的？最好成绩是什么？冠军。他一露头啊就拿了冠军。哎，你哥不是跟他同一期的吗？要不你问你哥吧。我问我哥啊。你10几岁的事儿了，你让他去问孟老六，他肯定不记得了呀。哎呀，他哪个球馆的呀？没听过呀？还打比赛吗？好像退了10几年了，应该是东新城的。哦，哎，我们前2天来的那个教练啊，也是从那个球社过来的。等着，我帮你问问啊。许教练，你知道那个林逸阳吗？就是那个东新城的。哦，就这样说球吧啊。哦，林逸阳那必须知道。哎，但你们知道贺文峰贺老吗？贺老肯定知道啊。但你们不知道的是，林逸阳其实是贺老的关门弟子。要说林逸阳这哥们呢，其实是一天才，但也特别混蛋，就是谁都压不住的那种感觉啊。想当年这哥们儿年少轻狂啊，被贺老给气的，最后呢给他卷铺盖走人了。但是后来到了江阳他们这帮师兄弟呢，就跟他又关系特别好。贺老没退休的时候啊，整个东新城愣是没有人敢当着面提这个名字。但是后来贺老退休之后呢，当家做主的就是江阳了。江阳是谁啊？他正牌的师兄啊。所以呢，整个球社里面也不允许提他半点不好。这么说，他还是江阳的师弟了。是没错。
江阳他们那边都管他叫六哥，什么意思呢？就是贺老门下排行老六。哎，你们这么想了解他？这么想了解他，回头我问问江阳去。不用，您不用特地帮我问。江阳是我哥的死对头，我不想被骂。还有啊，您千万别跟我哥说我打听过他们。你哥呀，一会儿就来了。那您更别跟他提我了。我先挂了，我要训练了，教练再见。哎呀，要说这哥们儿可真是一天才，可惜了。哟，来的有点晚了，今天刚开完会。走了。哎呀，下班。所有人的行程都定好了。定好了，下周3一起飞过去，货债都准备好了，放心吧。姐姐改行程，先飞去英国那儿看9球比赛。9球？9球和我们又没关系。我想见个人。你难道不想见我妹？我就是怕干扰她训练的节奏。你放心，以你现在在她心里的地位，扰乱不了她的训练节奏。你对英国现在到底是怎么想的？不知道。不知道？你到现在都没有弄清楚自己喜欢不喜欢？喜欢。喜欢就直说。我其实觉得小果并不傻，他全知道。他没回应我，就是对我没感觉呗。我何必直说，弄得他也尴尬。他知道是一回事，你说是一回事。如果他直接拒绝你，你还能安心搞事业？你以前忘了问年份。啥？没懂。这不是下午的酒吗？我还真不知道哎，哪年的？你出生那年。我是说酒。我发现你咬这个杯子10几分钟了，怎么你想吃了呢？村长，啊，我这个人是不是挺无聊的？没有啊，咋了？这2天有人跟我说，
我跟他在一块儿，除了吃饭就是吃饭，根本没有其他活动。可能是因为小时候太穷了，穷的没有什么生活情趣，至今为止都觉得能吃饱，能变着花样吃饱，就已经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事儿了。哎，谁呀？我能不能问一嘴，就是到底是谁让你？不能。行，那你刚刚是不是把我当树洞？我跟你说，这树洞还是有回音的呢啊！你这学期这么忙，这每周2地来回跑，身体吃得消吗？还可以啊。可以什么也可以，看看你现在，你再折腾下去，小心生病啊！不至于，下周我就不回来了。堆了一堆事儿没做，肯定回不来了。肯定。绝对。好像某人上周也是这么跟我说的。就是因为这周回来了，所以下周一点时间都没有了，1秒钟都挤不出来。我再信你一次。这家你去过吗？没，你想去？下次你回来我请你。我闺蜜喜欢吃意面，扫荡了很多地方，说这家的龙虾意面最赞了，不要拒绝，也不要说你请，有来有往才是朋友嘛。下次你回来我请你。我闺蜜喜欢吃意面，扫荡了很多地方，说这家的龙虾意面最赞了，不要拒绝，也不要说你请，有来有往才是朋友嘛。OK。Happy Friday. Hey, happy Friday, Milo. When will Lin come back? Oh, he won't be back this week. But next week is soon. 7 days to count down. A week? Yeah. If you are bored, I can be your company for these 2 days. Deal? Deal. Wait a minute. My mother made some riisipiirakka for you. Some what? Oh, yeah, it's a pie. Oh, it's a pie? Yeah, Lin ate a lot of them. He likes it. I hope you like it. Oh, thank you. Say thanks to your mom for me. I will. 这不是我哥的死对头江阳吗？
不是打斯诺克的吗？怎么来看9球比赛了？还是等他们走了再出去吧。再碰上，太尴尬。哥，这谁啊？孟小冬的妹妹。孟小雪。解释一下吧，什么情况还住在一块儿？跟我没关系啊。顿挫哪个？顿挫是谁？你六叔。有谱没谱啊？开玩笑，能没谱吗？你见我们顿挫什么时候怕过？我这师弟呀，可太会跳了。应该都走了。醒了？我没睡。不是说这周不回来吗？洗个澡。刚刚林一阳回来，怕我们吵到你睡觉，让我们都不准出声。你看见那个外卖到哪了？什么外卖？我刚让你点外卖的呀，你没听到？你说了吗？别管说没说吧，你点点吧，饿。小范，哎，你来叫。好嘞。怎么点？算我答了。姑娘已经醒了，大家玩起来闹起来吧，不用当哑巴了。来吧。吃吗？不用，我吃不了冰的，谢谢啊。醒这么快？你是过了杯水就出来了吗？你管我？吃什么你？我吃过了。
在干什么？吃冰激凌。洗衣房见。哦，好，正好我也有衣服要去洗。你先去，我一会儿来。OK。你去哪儿啊？出去。出去是去哪儿？林阳，几年前他打青年赛的时候我见过他。你知道他哥是谁吗？你们啊，当着小辈都不给面子。小范，小范啊，你有前途。谢谢老大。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在风里唤你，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气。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惊喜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但我的心里仍未烂漫。我知道反正都会改变，像被时间美化